耗资5000万的世纪婚礼上，我的亲生女儿越过我，将那杯改口茶恭恭敬敬地端给了我前夫的小三。生恩不及养恩，白姨才是我的真妈妈。你的钱太冷冰冰，我只要纯粹的亲情。全场哗然，我不啰嗦，平静地收回他名下100亿继承权和所有黑卡。既然大号练废了，那就重练一个。水晶灯太亮，晃得人眼晕。我坐在主桌，手里捏着真丝帕子。今天是我女儿陆婉莹的婚礼，男方是圈内新锐齐逸晨，一表人才。他们半年前就已经领了证，为了这场婚礼，我又砸了5000万。婉莹身上穿的是巴黎高定，手工镶嵌了999颗碎钻，头上的皇冠是我在苏富比拍卖行拍回来的古董，价值1200万。她很美，像个真正的公主。我看着她，嘴角带着笑。前夫陆正豪坐在我旁边，他带着他的现任妻子白木希，也就是当年那个逼得我差点跳楼的小三。我没赶他们出去，因为婉莹说结婚是大事，想要父母都在场。我妥协了。台上司仪的声音高亢喜庆，接下来请新人向父母敬茶改口。礼仪小姐端着铺着红绸的托盘走上来，2杯热茶冒着袅袅白气。婉莹端起其中一杯，齐逸晨端起另一杯。他们朝主桌走来，我端正了坐姿，理了理身上的西装，准备迎接我女儿的叩拜。然而婉莹的脚步没有停，她越过我，直直地走向了坐在陆正豪身边的白木希。全场突然安静了，像被人掐断了音响线。白姨，这杯茶您喝。好孩子，从今天起，白姨就是你的亲妈。我僵在原地，嘴角的笑还没来得及收回，像个小丑。宾客们的目光全聚在我身上。今天借着这个机会，我有一件心事要了结。从小到大，所有人都羡慕我，说我有个身价100亿的强人母亲，可是没人知道我有多窒息。他只知道赚钱。我发烧，他在上市；我出潮，他只让秘书买卫生巾；是白姨给我熬红糖水，讲睡前故事。生育之恩，我用聂家的钱还了；养育之恩，我今天必须认。从今天起，白木希才是我陆婉莹真正在心里认定的母亲。我听见自己的心跳声，沉得像砸在铁板上。陆正豪走上前，把他们娘俩拥入怀中，看着他们一家3口其乐融融，我突然觉得无比可笑。既然你们追求所谓的纯粹亲情，那这满身的铜锈味确实不适合留给你们了。100亿资产，我会捐给慈善机构，或者留给更有价值的人。陆婉莹，祝你在这纯粹的亲情里长命100岁。婉莹长大了，懂事了，爸爸为你骄傲。一家3口感天动地。齐逸晨站在一旁，温柔地看着婉莹，仿佛在看一个反抗强权的斗士。多美好的一幕！我端起面前的冷茶抿了一口，有点涩。我放下茶杯，杯底磕在大理石桌面上，发出一声脆响，啪，声音不大，鸦雀无声的宴会厅里，所有人都抖了一下。我站起身，理了理西装，踩着7厘米的高跟鞋，一步一步走向舞台，每一步都走得很稳。我走到婉莹面前，她下意识地往陆正豪身后躲了一下，眼神里闪过一丝慌乱。聂云锦，你想干什么？今天可是女儿大喜的日子，你别发疯。我没理他，我看着陆婉莹，这张脸像我，也像她。为了生你，我羊水栓塞，在 ICU 抢救了3天3夜。说完了吗？婉莹咬了咬唇，强撑着抬起头。我知道你会生气骂我，但我不在乎，我只要纯粹的亲情，不要你那冷冰冰的臭钱。很有骨气。我从呆若木鸡的司仪手里抽走话筒，面向台下非富即贵的宾客。各位都听清楚了吧？我聂云锦的女儿今天找到了真爱，也找到了真妈。我成全她。原本我准备了价值1.5个亿的大平层，既然她嫌钱冷冰冰，这套房子收回。婉莹的脸色变了，齐逸晨的眉头也猛地跳了一下。另外，我名下云锦集团15%的股份，原定今天作为嫁妆转入陆婉莹名下，现在取消。最后，我看着台下的助理小周，把陆婉莹名下的所有副卡全部冻结，她身上的婚纱、头上的皇冠，明天上午10点前送到我办公室，这都是我付的钱。既然划清界限，就划得干净点。
台下倒吸一口冷气，婉莹的脸瞬间惨白。妈，你疯了！别叫我妈，我冷冷地看着她。你刚才不是说了吗？生恩你用我的钱还了，现在钱我收回，恩就断了。祝你们百年好合，靠你们有温度的爱，喝西北风去吧。我说完，把话筒扔回托盘里，转身下台离开宴会厅，没有回头。车厢里很暗，迈巴赫的隔音极好，把外面喧闹的世界彻底隔绝。助理小周坐在驾驶座上，大气都不敢喘。回谭宫，我闭上眼，靠在真皮座椅上。好的，聂董。车子平稳地驶出酒店地库，我拿出手机，屏幕亮起的瞬间，刺得我眼睛有些发酸。第一个电话打给云锦集团的法务总监陈峰。陈律师，马上拟一份声明，我聂云锦解除与陆婉莹的母女关系，收回她名下所有资产，立刻，马上，明天一早，我要看到声明发在所有的主流财经媒体上。老李，停掉齐逸晨在集团内部的所有项目审批权，明天出个公告，解除他华东区副总裁的职务。老李倒吸一口冷气，齐逸晨是婉莹丈夫，这个副总裁的位置是婉莹缠了我3个月我才给的。聂董，齐总手里还有几个大项目在推进，违约金我付，让他明天滚蛋。挂断电话，手机变得滚烫，我转头看向车窗外，城市的霓虹灯飞速倒退，拉成一道道光轨。25年了，25年前，我挺着大肚子，在破旧的出租屋里熬夜看报表。陆正豪在外面跟白木溪花天酒地。我生婉莹的时候大出血，陆正豪连字都没来签，是我自己咬着牙在病危通知书上按了手印。我拼了半条命生下他，拼了整条命打下云锦集团的江山，为了什么？为了让他今天穿着我买的婚纱，站在我砸钱搭起的舞台上，叫另一个女人妈。我突然笑了，笑出了声。聂董，您没事吧？没事，小周，帮我预约和睦家医院的沈院长，明天上午9点。沈院长，生殖科的沈院长。聂董，您哪里不舒服吗？没有不舒服，我去看看我15年前冻在他们那儿的胚胎还在不在。第二天上午，阳光刺眼，我坐在和睦家医院 VIP 诊室的沙发上，沈院长翻看着我最新的体检报告，眉头微皱。聂董，您今年50岁了。我知道，15年前，您为了企业的长远传承，从海外顶尖常春藤天才精子库挑选基因，在我们这里配对，冷冻了10枚发育极好的囊胚。但是50岁进行胚胎移植，属于超高龄产妇，妊娠、高血压、糖尿病、早产的风险极高，而且您的子宫环境还需要重新评估和调理。需要多久？我直接问。最快也要3个月的内膜调理，即使调理好，成功率也不到20%。足够了。我端起面前的温水喝了一口。钱不是问题，医疗资源你用最好的，如果有任何风险，保我不保小。沈院长看着我，叹了口气。聂董，您这又是何必？您已经有了一个女儿。我没有女儿。我打断他，声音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那个号练废了，我聂云锦的江山不能交给白眼狼，我要重新练一个。沈院长没再劝，他知道我的脾气，只要我决定的事，9头牛也拉不回来。好，下周开始，您需要每天注射激素，调理内膜，过程会比较痛苦，您要有心理准备。我连死都不怕，还怕打针。我站起身，理了理西装外套。安排吧。走出医院大楼，小周已经把车停在门口等我。我刚坐上车，手机就疯狂地震动起来。来电显示陆正豪，我按下接听键，还没开口，陆正豪气急败坏的声音就炸开了。聂云锦，你到底发什么疯？你居然真的冻结了婉莹的卡，连婚房的密码都换了。昨晚他们小两口被保安赶出来，流落街头，你还是不是人？我把手机拿远了一点。房子是我的名字，卡是我的副卡，我收回自己的东西，犯法吗？那是你亲生女儿。昨天在台上，她亲口承认的妈叫白木溪，不叫聂云锦。我冷笑一声，怎么，白木溪不是有温度的真妈妈吗？她那么心疼婉莹，怎么不给婉莹买套1个亿的大平层当婚房？怎么不给她发一张无限额的黑卡？
陆正豪被噎住了。你这是强词夺理，木西哪有你那么多钱？你明明知道。没钱就别装大方，没那个资本就别充当救世主。陆正豪，你告诉陆婉莹，想要纯粹的爱，就别惦记我的臭钱。从今天起，你们一家3口加上齐逸晨那个赘婿，给我锁死！谁再敢来沾我的边，我剁了谁的手！说完，我直接挂断电话，顺手将陆正豪拉黑。世界再次清静，风暴比想象中来得更快。齐逸晨被云锦集团扫地出门的消息，只用了1上午就传遍了整个商圈。下午3点，云锦大厦1楼大堂，陆婉莹穿着昨天那身高定婚纱，头发凌乱，眼圈红肿的冲了进来。齐逸晨跟在她身后，脸色铁青。让我进去，我是聂云锦的女儿，你们敢拦我？陆婉莹冲着保安大吼大叫，往日的名媛淑女形象荡然无存。我站在2楼的环形玻璃走廊上，冷冷地看着楼下的一场闹剧。聂董，要不要让保安直接把他们轰出去？不用，我转身走向电梯，我自己去会会他。电梯门在1楼打开，看到我出来，陆婉莹像抓住了救命稻草一样扑过来，却被2个5大3粗的保安死死拦住。妈，你终于肯见我了。她哭喊着，眼泪冲花了。精致的妆容，你叫错人了。我停在她3步远的地方，双手抱臂。聂董或者聂女士，你选一个。陆婉莹愣住了，不敢相信，从小到大虽然严厉，但对她有求必应的母亲会如此绝情。妈，你别闹了行不行？昨晚逸晨带我回婚房，密码全被换了，我的卡也刷不出来了。酒店结账的时候，还是逸晨刷的信用卡。她越说越委屈。昨天在婚礼上，我是故意气你的，我只是希望你能多关心关心我，不要眼里只有钱。你怎么能当真呢？还开除了逸晨，你知不知道这对他打击有多大？我看着他，看着这个被我抚养了25年的蠢货。陆婉莹，你觉得我在跟你开玩笑？我冷笑，你为了显示自己清高，当着全城名流的面踩着我的脸去碰小三，现在断供了，没钱付酒店账单了，又跑来怪我把钱看得太重。我走近一步，逼视着他的眼睛，你不是嫌我的钱冷冰冰吗？那齐逸晨的信用卡有温度吗？白木溪的廉价红糖水有温度吗？你去喝红糖水啊，跑来我这儿要什么钱？陆婉莹结巴了，一直没做声的齐逸晨终于忍不住了，他走上前，把陆婉莹护在身后，摆出一副不卑不亢的姿态。50岁在云锦大厦，我是决定数千人生计的聂董。齐逸晨站在我面前，挺着那根并不存在的脊梁骨，跟我谈尊严。尊严，他搞砸了3个项目，亏掉公司2.3个亿，却觉得我开除他是断人后路。懒得废话，直接把那份足以让他下半辈子在牢里度过的账目甩在他脸上。看着他那张惨白的脸，我只觉得可笑。要起诉去啊，看看到底是赔偿金先到账，还是监狱的缝纫机先才响。陆婉莹在电梯门口尖叫，诅咒我这种恶毒的人老了没人送终。我按下电梯按钮，内心毫无波澜。送终？我的人生从来不需要别人来收尾。和睦家医院的灯光冷得刺眼，排卵针的针头很粗，扎进50岁的肚皮，像是有碎冰碴在肉里生生搅动。机能退化是骗不了人的，但这不代表我会认命。小周一脸同情地劝我，说以我的身家其实可以找人代孕。我让他闭嘴，我的帝国必须由我的骨血承袭，哪怕是50岁，我也要亲自把这个星号一笔一画地练出来。我打断他，深吸了一口气，把痛呼咽回肚子里。只有从我肚子里爬出来的，才跟我一条心。我聂云锦的继承人，血统必须干干净净，容不得半点非议。拔针、按压，我靠在床头，脸色苍白，但眼神清明。陆婉莹那边这几天怎么样了？小周赶紧翻开手里的平板。聂董如您所料，大小姐，不，陆婉莹和齐逸晨被赶出酒店后，去了陆正豪先生那里。我冷笑一声，白木溪不是最心疼他吗？没给他安排个总统套房？没有，陆先生和白女士现在住的那套小别墅只有4个房间。齐逸晨进去后，白女士以家里客房没收拾为由，让他们先住在1楼背阴的保姆房里。我笑出了声，牵扯到肚皮上的针眼，疼得我嘶了一声。25年前，我和陆正豪离婚，他算是净身出户。
这么多年，他靠着在外面打着我前夫的旗号，弄了点小生意，勉强维持着中产的体面。白木熙跟着他没捞到什么大钱。陆婉莹这个蠢货，在聂家过惯了每月零花钱200万的日子，他根本不知道有温度的爱在这个社会上连个爱马仕的配货都买不起。齐逸晨呢？老李把他的账务交接完了吗？交接完了，陈律师已经拿着审计报告去了经侦大队，2.3个亿的职务侵占，证据确凿，警方已经立案了。我满意的点点头，很好，盯着点。我要齐逸晨这辈子都翻不了身，敢拿我的钱去装深情，我要让他知道软饭硬吃是会个碎牙的。晚上8点，城郊的联排别墅里正上演着一场母慈子孝的戏码。这是我找私家侦探拍回来的视频，画面里陆婉莹坐在窄小的餐桌旁，看着面前的一盘炒青菜，一碗紫菜蛋花汤，眉头拧成了一个死结。白姨，晚上就吃这个吗？白木熙穿着廉价的真丝睡衣，坐在对面，笑得一脸慈祥。婉莹啊，白姨知道你以前过的是锦衣玉食的日子，但那些都是用冷冰冰的金钱堆砌的，没有灵魂。咱们一家人坐在一起吃粗茶淡饭也是香的，这叫烟火气，对不对？陆正豪在一旁连连点头。你白姨说的对，婉莹，你妈以前就是太物质了。咱们现在虽然没那么多钱，但一家人一条心比什么都强。陆婉莹强颜欢笑，勉强喝了一口汤。突然，别墅的大门被人一脚踹开，齐逸晨满身酒气地冲了进来，脸色煞白，像见了鬼一样。逸晨，你这是怎么了？齐逸晨一把推开他，像个疯子一样在客厅里转圈。报警了，聂云锦那个疯女人，她真的报警了。金针今天下午去我公司查账了。陆婉莹被推倒在沙发上，满脸震惊。什么报警？那2个亿，你不是说只是正常的项目亏损吗？亏损个屁！那是老子拿去填了澳门的赌债，还有给你买的那些限量版包包。你以为我的工资够买吗？全场死寂，白木熙的脸色瞬间变了。齐逸晨，你把话说明白，你挪用了云锦集团的公款。对，婉莹，你快去求你妈，你可是她的亲生女儿，只要她撤案，我就没事，不然我要坐10年牢的。我怎么求啊？他把我的卡都停了，连电话都拉黑了。那你去死啊！啪，清脆响亮。我千叮咛万嘱咐，让你今天在台上好好表现，把你妈哄高兴了。先把那15%的股份和1.5亿的婚房拿到手。结果你发什么神经，去给白木熙敬茶？你以为你反抗强权很伟大吗？老子背着2.3个亿的窟窿，等着你的嫁妆救命。你倒好，为了装清高，1秒钟把老子的摇钱树全砍了。你装什么清高？现在好了，你1分钱都没有，你就是个没脑子的废物。你敢打我女儿，滚出去！滚！好啊，陆婉莹是我合法妻子，那2.3个亿的债务是夫妻共同债务，我要是进去了，她也别想好过。你们一家有温度的人，慢慢还债吧。视频到这里戛然而止，我靠在病床上，看着黑掉的屏幕，心情无比舒畅。这就是陆婉莹放弃100亿继承权换来的真爱。半个月后，胚胎移植手术非常成功。15年前的冷冻技术虽然不如现在，但那枚囊胚的生命力极其顽强。第10天，抽血验孕 ，HCG 值完美翻倍。沈院长拿着报告长舒了一口气：“聂董，恭喜您，着床成功了。接下来就是保胎，前3个月绝对不能劳累。”我摸了摸还平坦的小腹，这里孕育着我云锦集团新的主人。放心，我有分寸。与此同时，陆婉莹的世界彻底崩塌了。齐逸晨在企图逃往东南亚的机场被经侦大队按住，戴上了银手镯。2.3个亿的窟窿不是他能填得上的。法院很快冻结了齐逸晨名下的所有资产。由于是在婚姻存续期间产生的债务，齐逸晨一口咬定这些钱都花在了陆婉莹身上。法警敲开了陆正豪别墅的大门，递上了传票。陆婉莹成了被执行人，她疯了。那个老女人真的疯了。这段录音是我的私人律师陈峰发给我的。录音里，陆婉莹哭得声嘶力竭。爸，白姨，你们救救我！法院说我要是还不上钱，就把我列入失信名单，连高铁都坐不了了。
白木兮的声音再也没有了之前的温柔，尖酸刻薄的像菜市场讨价还价的大妈。婉莹啊，不是白姨不帮你，你爸的公司这2年也不景气，别墅还有贷款没还清，2.3个亿啊，把你爸卖了也凑不出来。可是白姨，你之前不是说不管发生什么，你都是我最坚强的后盾吗？后盾也是要看实力的呀，谁让你当初那么冲动，把你亲妈得罪死了？我那是客气话，你还当真了？你一个被扫地出门的千金大小姐，现在还背着巨债住在我这里白吃白喝，我还委屈呢。你怎么能这么说？木兮，少说2句。婉莹，你白姨说的对，解铃还须系铃人，这事儿只有你亲妈能评，你去给她磕头认错。她只有你这么一个女儿，总不能真看着你坐牢。只有我一个女儿。我笑了，我按下桌上的对讲机，小周，聂董，您吩咐。联系几家相熟的财经媒体，放个消息出去。我端起手边的温牛奶，轻轻吹了吹，就说云锦集团董事长聂云锦高龄求子成功，目前已怀孕6周，名下所有资产将由新继承人全盘接手。我要这个消息，明天一早挂在热搜第1，报100亿女总裁高龄怀孕，昔日千金变弃子，豪门巨变，女儿大婚认小三做母，亲妈转头恋新号。第2天的新闻比我预想的还要精彩，舆论完全是一面倒的狂欢。在这个现实的社会里，没人同情一个放着100亿家产不要，去追求虚无缥缈温度的蠢货。网友的评论更是句句扎心，笑死我了。大小姐以为自己演言情小说呢，结果演成了法制进行时。那小三也是绝了，白得一个闺女，结果附赠2亿债务，这福气给你要不要？支持聂董，大号废了就练小号，有钱就是可以为所欲为。上午10点，我刚在办公室吃完保泰的叶酸，前台的电话就急促地响了起来。聂董，大小姐，哦不，陆婉莹在楼下跪在大门口，死活不肯走，说如果您不见她，她就撞死在云锦大厦的石狮子上。保安队长在电话里急得满头大汗，让他上来吧。我放下水杯，既然戏台子都搭好了，总得让角儿唱完。10分钟后，陆婉莹被保安架进了我的办公室。如果不是仔细看，我几乎认不出她。头发乱得像个鸡窝，脸色蜡黄，眼睛肿得像核桃，再也没有了婚礼那天头戴千万皇冠的高高在上。妈，一看到我，她双腿一软，直接跪在了波斯地毯上，膝盖砸地，发出一声闷响。妈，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他连滚带爬地扑到我的办公桌前，想要抓我的手，被小周一把挡开。离聂董远点，聂董现在身子金贵。陆婉莹猛地僵住，目光死死盯着我依旧平坦的小腹，眼神里充满了恐惧和不可思议。新闻上说的是真的，你真的怀孕了？她的声音抖得像秋风里的落叶。不然呢？你以为我放假消息跟你玩？我靠在老板椅上，居高临下地看着他。为什么？陆婉莹突然崩溃地大吼起来，像个疯子一样抓着自己的头发。你明明只有我一个女儿，你凭什么在这个时候生孩子？你是为了报复我，对不对？你就是想让我一无所有。我看着他这副歇斯底里的样子，只觉得可笑。陆婉莹，你太高看你自己了。我聂云锦做生意讲究的是止损。我敲了敲桌面，一个在婚礼上背刺我，认白木兮当妈的废品，不值得我再投入1分钱。我生孩子是因为我的商业帝国需要一个头脑清醒的掌舵人，而不是一个恋爱脑的脑残。我不信，我是你亲生的，你帮帮我。奕晨背着我挪用了2.3个亿。我没说话，拉开抽屉，拿出一张泛黄的纸甩在他面前，纸片轻飘飘地落在地毯上。看清楚，陆婉莹颤抖着手捡起来，是一张25年前的病危通知书。右下角我的签名歪歪扭扭，还沾着早已发黑的干涸血迹。生你那天，陆正豪在陪白木兮过生日，字是我自己签的。为了保你，我子宫差点切除，全身的血换了2遍。我看着他惨白的脸，你说你发烧时我在敲钟上市，可你不知道，那天如果拿不到融资，你就要跟着你那个废柴亲爹去睡大街。你嫌我的钱冷冰冰，可以，我现在把命和钱全收回来。我站起身，走到他面前，居高临下地看着他。陆婉莹，成年人要为自己的选择买单。那天你在台上说的话，我一字一句都记在心里。你说生育之恩用钱还了，养育之恩你认白木兮。既然如此，我们之间钱债两清，
情分全无。至于那2.3个亿，我微微倾下身，在他的耳边轻声说：“那是我送给你们一家3口和那个赘婿的新婚贺礼，好好受着吧。”陆婉莹是被保安拖出去的，她一路尖叫着、咒骂着，像个彻头彻尾的泼妇。我的心情却出奇的平静，没有报复后的狂喜，也没有母女反目的悲哀，只有一种割掉毒瘤后的轻松。你也懂，齐逸晨在里面全交代了。陈峰递给我一份审讯记录，表情有些古怪，甚至带着几分嘲讽。最可笑的是，婚礼上那出认妈的闹剧根本不在齐逸晨和白木熙的计划内。我挑了挑眉，哦，仔细说说。齐逸晨华东区的窟窿远不止项目亏损，他在澳门欠了天价赌债。陈峰指着口供，他早就算计好了，偷偷拿了陆婉莹的私章，违规担保了几个高风险项目。他原本的计划是老老实实结完婚，拿到您给的15%股份和那套市中心大平层，然后骗婉莹签字，把资产抵押出去填窟窿。白木熙也知情，他帮着洗脑婉莹，条件是事成之后拿30%的抽成。但他们低估了大小姐的蠢。婉莹为了证明自己不图钱，只图纯粹的爱，她自作主张改了婚礼流程，要在全城名流面前给白木熙长脸。齐逸晨交代，婉莹跪下去端茶的那一刻，他当场冷汗都下来了。他当时装出一副深情支持的样子，其实背地里吓得腿都软了，但当着您的面，他根本不敢出声来。我听完，先是愣了一下，随后忍不住大笑起来，笑出了眼泪。好，真好。我走到落地窗前，自作聪明的小人遇上了无可救药的蠢货，他亲手砸了自己的金饭碗，也亲手把他那情深意重的老公送上了绝路。陈峰在，把这份口供匿名寄给陆正豪。我转过身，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笑意。陆正豪这辈子最看重面子，让他看看他视如珍宝的白月光是怎么联合外人把他的亲生女儿推向深渊的，顺便也让陆婉莹看看她感恩戴德的真妈到底是个什么货色。我要他们那个有温度的家彻底烧成灰烬。同城快递的效率很高，陈峰寄出的那份匿名文件下午2点准时送到了陆正豪的郊区联排别墅。彼时陆正豪正坐在沙发上抽闷烟，抽白了头。陆婉莹把自己关在保姆房里绝食抗议，白木熙则在厨房里骂骂咧咧的洗碗，抱怨着没钱请钟点工的苦楚。快递拆开，陆正豪随意扫了一眼，起初只当是法院的催款单，可看清上面的字后，他的手开始剧烈颤抖，烟头掉在名贵的羊毛地毯上，烫出一个焦黑的洞，他浑然不觉。白木熙，你给我滚出来！陆正豪爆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怒吼，像一头被彻底激怒的老狮子。白木熙系着围裙，手里还拿着滴水的盘子，一脸错愕地走出来。老陆，你发什么神经？喊这么大声干嘛？回应他的是陆正豪结结实实的一记耳光，这一下打得极重，白木熙惨叫一声，连人带盘子摔在地上，碎瓷片划破了他的手掌，鲜血直流。保姆房的门被惊动了，陆婉莹红着眼睛跑出来，看到这一幕，吓得呆在原地。爸，你干什么打白姨？白姨？你还在叫她白姨？陆正豪气得浑身发抖，抓起桌上的口供复印件，狠狠砸在陆婉莹的脸上，纸张散落一地。你自己看看，看看你这个有温度的好妈妈是怎么伙同那个姓齐的王八蛋把你往火坑里推的。陆婉莹颤抖着手捡起地上的纸，白纸黑字，清清楚楚。齐逸晨的供述里，把白木熙的阴谋诡计交代的底儿掉，包括怎么教唆齐逸晨给他洗脑，怎么骗他拿出私章做违规担保，以及打算在掏空他的资产后两人3/7分账。供述的最后，齐逸晨甚至还痛骂了陆婉莹擅自加戏敬茶改口，亲手砸了所有人饭碗的愚蠢，字字句句像淬了毒的刀，把陆婉莹那点可笑的幻想炸得稀巴烂。这是假的，对不对？陆婉莹脸色惨白，猛地转头盯向地上的白木熙。白木熙捂着红肿的脸看着地上的复印件，眼神彻底慌了。老陆，婉莹，你们听我解释，这是齐逸晨那个白眼狼在局子里乱咬人，他为了减刑故意往我身上泼脏水。泼脏水？陆正豪气急败坏地冲上去，又狠狠踹了他一脚。上面连你给他转账的记录、聊天截图的证据链都写得清清楚楚，你当经侦大队是吃素的吗？
白木溪，我他妈养了你这么多年，用别墅给你做担保，你居然联合外人来坑我女儿的钱，那可是2个多亿的债务。白木溪见事情败露，索性也不装了，他从地上爬起来，捂着脸冷笑：我坑他，是他自己蠢。我随便熬2碗红糖水，掉几滴眼泪，他就感动的连亲妈都不要了。他自己愿意当提款机，怪得了谁？你说过你最爱我的，你说生恩不及养恩大，你说你会永远做我的后盾，你竟然从头到尾都在骗我。那是骗傻子的台词，也就你信。你以为我真想给你当后妈？要不是看在你名下有云锦集团15%股份的份上，我凭什么哄着你？要不是你非要在婚礼上搞那一出把戏，股份早就到手了。结果你蠢到把财神爷的桌子掀了，现在还背着2亿债务，你就是个丧门星。我跟你拼了，白木溪，我要你死！陆婉莹尖叫一声，像疯了一样扑上去，死死薅住白木溪的头发。两人在客厅里扭打成一团，尖叫声、咒骂声、花瓶碎裂的声音交织成讽刺的交响乐。陆家的闹剧最终以白木溪被赶出家门收场。陆正豪动了真格，不仅把他连人带行李扔了出去，还扬言要起诉他诈骗。但白木溪也不是省油的灯，临走前他卷走了陆正豪保险柜里仅存的50万现金，以及他早年买的几根金条。等陆正豪发现的时候，白木溪已经坐上了去外省的高铁，连号码都注销了，彻底消失在黑夜中。造孽呀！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陆正豪坐在空荡荡的客厅里，捶胸顿足，老泪纵横。陆婉英缩在角落里，披头散发，眼神空洞的像个活死人。曾经那个高高在上的百亿千金，如今成了彻头彻尾的笑话。没有钱，没有老公，没有真妈妈，只有每个月催命一样的法院传票。我的手机响了，是陈峰发来的微信：叶董，法院的强制执行下来了，陆正豪的联排别墅被查封，用于抵债，他们父女俩明天就要被清退流落街头了。我看着这条消息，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知道了，我回复了3个字。放下手机，我摸了摸已经微微隆起的小腹。怀孕3个月，胎相已经彻底稳固了。沈院长昨天刚给我做了 B 超，是个非常健康的男胎。我给他取了个名字，聂隐舟。引吭之舟乘风破浪，他将是我云锦集团未来唯一的继承人，是我聂云锦的骄傲，而不是像陆婉莹那样只会在阴沟里翻船的废物。小周，帮我订几套顶级的孕妇装，另外把城南那套闲置的庄园重新装修一下，改成婴儿房和游乐区，设计师要全球顶尖的。好的，聂董，预算大概多少？没有上限。我端起面前的燕窝细细品尝着，注销了一个垃圾大号。我现在的精力只用来培养我这个金贵的小号，至于那对父女在哪个桥洞底下要饭，与我干。时间过得很快，转眼已经是次年的初秋。和睦家医院的顶级 VIP 产房里传出一声响亮的啼哭。我虚弱地躺在病床上，浑身被汗水浸透，但精神却异常亢奋。恭喜聂董，是个健康的大胖小子，7斤8两。沈院长亲自将包裹得严严实实的新生儿抱到我面前，小家伙闭着眼睛，脸蛋红扑扑的，挥舞着小拳头，生命力极其旺盛。我看着他，眼眶微热。尹舟，我轻轻摸了摸他的小脸，这才是我的骨血，我聂云锦的未来。聂尹舟的满月酒办得极其盛大，地点选在了我名下最豪华的7星级酒店，政商名流、各界名媛削尖了脑袋想要弄到一张请柬。所有人都在恭喜我，高龄得子，后继有人。集团的股价在这一天应声大涨，直接涨停。我穿着一身高定暗红色礼服，虽然刚出月子，但气场依旧凌厉。我抱着聂隐舟站在聚光灯下，接受着全城的顶礼膜拜。叶董，您真是人生赢家啊！小少爷一看就是人中龙凤。是啊是啊，云锦集团未来可期。周围全都是阿谀奉承的声音。我微笑着应对，举杯致意。就在这时，酒店的落地窗外发生了一阵小小的骚乱，几个保安正骂骂咧咧地推搡着一个女人，那女人手里提着一个脏兮兮的桶，头发油腻地贴在头皮上，整个人佝偻着，像个50多岁的老妇。但我还是一眼认出了她，陆婉莹。仅仅过去了1年，她竟然老成了这副模样。听说陆正豪在别墅被查封后，气急攻心，突发脑溢血，中风了，现在瘫痪在床，
2.3个亿的共同债务像一座大山一样压在陆婉莹身上。她没有学历，没有工作经验，更没有了名媛的圈子。为了给陆正豪买药，为了生存，她只能去干最底层的体力活，洗盘子、做保洁、发传单。但挣来的那点钱连利息的零头都不够。被列入失信名单的她，连个正经的租房合同都签不了，只能和瘫痪的父亲挤在城中村最阴暗潮湿的地下室里。今天她或许是被外包的保洁公司派来打扫酒店外围的。陆婉莹显然也看到了我，隔着巨大的落地玻璃窗，里面是金碧辉煌、觥筹交错的满月宴。我是高高在上的百亿女王，怀里抱着穿着纯手工定制婴儿服及万千宠爱于一身的聂氏太子爷。外面是秋风萧瑟，而是被保安像驱赶野狗一样的背着亿万债务的底层保洁员。我们的目光在空中交汇，陆婉莹的身体剧烈的颤抖起来，她手里的水桶砰的一声掉在地上，脏水溅了她一身。她死死地盯着我怀里的孩子，眼睛里满是绝望、嫉妒、悔恨以及深不见底的痛苦。1年前，这个站在聚光灯下享受所有人艳羡的人，原本应该是他，是我砸了5000万为他铺就的婚礼红毯，但他自己为了那碗廉价的红糖水，把这一切踩得稀碎。妈！隔着玻璃，我看到他的嘴唇翕动，无声地喊出了这个字。他突然挣脱保安，扑倒在玻璃窗上，满是老茧和冻疮的手用力拍打着玻璃。他哭了，眼泪冲刷着他脸上厚厚的灰尘，留下一道道泥泞的痕迹。他在求救，他在祈求我最后的一丝怜悯。只要我点点头，只要我愿意伸出一根手指，他就能从这无间地狱里爬出来。可是我看着他，眼神平静的像在看一个陌生人。我微微低头，温柔地逗弄了一下怀里的尹周，小家伙被我逗笑了，发出清脆的咯咯声。随后我抬起头，对着窗外的陆婉莹，我嘴角勾起一抹极淡的弧度。我没有说话，但我的眼神已经告诉了他答案。大号已经注销，查无此人。我转过身，在一众保镖和助理的簇拥下，走向了宴会厅的最中心。身后保安终于失去了耐心，将那个趴在玻璃上痛哭流涕的女保洁员粗暴地拖走。她的哭喊声被厚厚的隔音玻璃彻底阻挡，没有留下一丝痕迹。聂董，该您上台致辞了。好，我将尹周交给专业的育婴师，整理了一下身上的披肩，灯光打在我的身上，璀璨夺目。我踩着高跟鞋，一步一步走上台阶，手里握着云锦集团庞大的商业帝国，怀里有血脉相连的新生，属于我聂云锦的爽文才刚刚开始。感谢各位莅临小儿聂尹周的满月宴。15年前，我曾以为血脉便是传承，倾尽所有培养继承人，最终却发现，比起血缘、心性、底线与格局，才是撑起一份事业、一个家庭的根本。今天，我借此场合正式宣布，云锦集团所有核心资产、股权、不动产均已完成法律公证，唯一合法继承人为聂尹周。集团未来所有战略布局将围绕新一代继承人长期规划，稳扎稳打，不负所有合作伙伴与员工的信任。台下响起热烈掌声，闪光灯不停闪烁，财经媒体快速记录这一重磅消息。我只有一个儿子，陆婉莹早在他放弃继承权，认他人为母的那天，就与我再无关系。一句话，彻底堵死所有关于母女和解的猜测。晚宴过半，助理悄悄凑近，低声告知我窗外的后续。陆婉莹被保安拖走后，在酒店门口哭坐了半个多小时，直到外包保洁公司负责人赶来训斥，才失魂落魄地离开。临走前还反复朝着宴会厅方向张望，满是绝望。我端起香槟浅酌一口，神色未变。不必理会，按原计划进行。怜悯是最无用的情绪，陆婉莹的结局是她自己一步一步选出来的。成年人的世界从没有后悔药可吃，更没有重来一次的机会。夜色渐深，满月宴圆满落幕。我抱着聂尹周坐进迈巴赫，小家伙在我怀里安稳呼吸，小手紧紧攥着我的手指。车窗外城市灯火璀璨，属于我的商业帝国愈发稳固，而那些不堪的过往早已被彻底抛在身后。回到谭宫的庄园别墅，育婴师小心翼翼将聂尹周抱去婴儿房。我坐在客厅的真皮沙发上，
翻看集团连夜送来的股价报表。聂隐舟满月宴的消息发酵后，云锦集团股价次日高开高走，市值单日暴涨100亿。市场与资本的认可是对我最好的回馈。聂董，陆婉莹那边的最新情况已经核实完毕。我随手翻开，内容简洁明了。陆正豪中风瘫痪后，每月康复与药物费用高昂。陆婉莹打3份零工仍入不敷出，法院的强制执行通知不断。他名下仅有的旧手机、首饰都被拍卖抵债，城中村的地下室也因欠租被房东赶走。走投无路的他曾去白木溪的老家找人，却得知白木溪早已卷款改嫁，嫁去了南方小城，彻底断了和他的所有联系。曾经口口声声说生恩不及养恩大的甄妈妈，在他落难时消失得无影无踪。报告最后一页是陆婉莹在劳务市场找工作的照片，衣衫破旧，面容憔悴，和同龄女生的光鲜亮丽截然不同，早已没了当年百亿千金的模样。我合上报告，没有丝毫波澜。按之前的安排，集团的慈善基金正常运作，帮扶困难群体，但明确标注陆婉莹、陆正豪不在救助范围内。法律与道德，我从未亏欠。仁至义尽之后，便是各自安好，互不打扰。这时，婴儿房传来轻微的啼哭，我立刻起身走过去，轻轻抱起聂隐舟。小家伙感受到我的温度，瞬间安静下来，小脑袋蹭着我的胸口，软糯可爱。我低头看着他，心中满是笃定，这个孩子会接受最好的教育，拥有开阔的眼界与正直的品性。他会继承我的事业与风骨，绝不会重蹈陆婉莹的覆辙。前路光明，万事顺遂。我的人生早已在放弃陆婉莹，选择重新开始的那一刻，迎来了真正的圆满。